大家好，咱们今天这辆新国标电动车啊，骑起来有非常大的异响。哎，大家可以听到吧？那么针对这种问题呢，我们只需要把链条拆掉即可。那很多朋友呢，其实链条是不需要的。下面我们就有请潘老爹教我们一下如何拆卸新国标电动车的链条啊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爹。我们来找了个接头啊，看你这有没有接头。它这个会卡住它呲呲的声音。而且可以看到这个链条已经生锈了。相信很多骑新国标电动车的朋友都不会使用脚蹬的，因为新国标电动车说实话也不轻啊。如果蹬脚蹬呢，是很费劲的。它这一个链条接头，我们把它劈掉就行了啊。哎，下面是有一个链条接头的。那可以看到潘老弟现在正在使用老虎钳啊，把这个链条啊给夹断。但由于这个链条啊锈死了，实在是不太好夹啊。它在下面也不好弄。对的，而且视野有点受限啊。最后一下，好，我们现在成功把链条给拆下。好，我现在把这个链条全部拿出来了。我们再开一下看看效啊。现在再把电门打开，看一下声音啊。那好了，正常。可以很明显听到没有异响了。好，那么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